都这么久了，人家女孩还认识你吗？无论怎么样，我都要试试。就像是你都不愣，你干嘛过去啊？下雨了，你陪我哭泣。好久不见，最喜欢吃的煎饼果子。看不清，我们认识吗？是在哪里见过吗？对不起，我可能误认错人了。为什么我们走过的那些曲折，只有我们来给别人没法停的。你说我们没有了。姑娘，你真不记得他了？不认识。我走了，你别再难过，心里有话都不想再说。记得以后你要快乐，这世界没那么多因果。我走后，你个大男人怎么这么怂？老娘等了你那么久，三年了，三年你连这屁话都不敢放，你还让我等到你什么时候？苏西镇那一刻，那一过去的快乐。王爷同志，到！我命令你立马娶我，保证我的任务。穿过所有浪漫银河，所有城市烟火，只为在你心头降落。我该要如何如何如何，让过去再失而复得。我穿过所有缠绵悱恻，所有跟我去这个酒店，把这个混蛋装出来打一顿。你别着急啊，我带你过去啊。打那么多个电话不接，跑着来开房去，看我一会儿挂蛋糕水他脸上。怎么样，宾馆？走。好开心。谁赢谁输？当时的状态。感情的世界。姑娘，这你们俩已经两年了，今天是他的生日，本来说好他要来我的城市找我的，看来是一个时间久我在乎。那时我们都在，当时的事都记了起来。时间真的像是长了脚的妖怪，跑得飞快。好像后来我们都离开。姑娘，要不然咱们先把他抬车里去吧。没事，我能自己走。慢点，慢点。知道自己胃疼还把自己搞得醉醺醺的，真不知道酒什么好。我告诉你，我生意成了，哎呀，钻戒有了。彩礼也差不多了。我给他发个消息，宝宝，你要记得喝红糖水哦，今天我结束了。我以为余生没有勇气去爱，直到遇见你是例外。我们漫步茫茫人海，小心翼翼计划着未来。我以为一切都是最好安排，你的出现太过意外，各自奔赴拥我入怀，这一次值得去爱。谢谢。那个姑娘，要不然我帮你把她送楼上去。不用，我的压力小多了。我是如此相信，在背后支撑的是你。连自己的生日都记不住，还让我大老远跑来找你，现在还要考虑你该回家。以后要是对我不好，我听到了，但你听到了没有？你我守候的人是你。